大家好，首先我要介绍我的名字，我叫八色鸟。我很娇小哦，只有18公分长。我很怕羞，最常单独到浓密的阔叶林中活动。我最喜欢吃的食物是昆虫的幼虫和蚯蚓。我飞的速度很快哦，可是只限于短程啦。每年春天我都会飞回台湾，湖本村就是我最喜欢待的地方哦。我常常到竹林里去找食物，这里的人都以为我在捡落叶，所以啊都叫我 Q 蛤呢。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爱护我们，给我们一个快乐的生活环境。谢谢大家。